健康科普，健康智慧，健康新知，听4套，健康中国。听4套健康中国，欢迎各位的收听。一碗冰糖雪梨似乎已经成了很多家庭治疗感冒咳嗽的必备食疗方。梨汤究竟能否有效治疗咳嗽？日常生活中有哪些预防咳嗽的食疗方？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边永军医生将和您说说咳嗽的中医应对之策。对付风寒感冒，咳嗽还得靠梨汤。那梨是什么功效呢？梨我们说梨是一个性味甘凉的，它是能够清热生津，建议止咳的。那么它这个清热生津的作用呢，实际上它是偏于寒凉的一个特点。那么寒凉呢，中药我们治疗疾病也好啊，我们说或养生也好，实际上是以偏纠偏。那么这种寒凉的这种食材呢，实际上针对的是热症。而陈皮呢，我刚才说了，它是一个能够理气、能够散寒的，实际上它是偏温的，它针对的呢是寒症。这俩呢正好相反，等于一凉一热，等于两头堵呢，两头对不上。所以说呢，这样一个作用呢，就是一道美食。它对于我们的咳嗽来讲，尤其对于风寒咳嗽来讲，作用并不大，它等于是治拧了。应该说，我们对于这种寒性的咳嗽，我们的治疗，那么应该呢是用这种能够散寒的药，或者说偏温性的药。什么样的咳嗽是这种偏于寒性的咳嗽呢？首先，我们从病因上来讲，我们受寒了，着凉了。小孩的一个最大的特点，他最容易着凉。为什么小孩容易着凉呢？小孩啊，他生长发育过程当中，他的营养一定是要过剩的。他的营养不过剩的话，他长不了高。所以说他的肠胃啊，一定是过度的负荷的。小孩就特别容易出现食积内火。所以小孩呢，我们说，有一句话叫至阴至阳之体。实际的小孩，你看他一个最大的特点，头发汗津津的，稍一动就满头大汗。那稍微受点外寒，肯定就容易着凉。所以说，像你们来说，给小孩吃的这个梨汤啊，里面加一点这个山楂，是可以的啊，能够帮助消食，帮助清热。风寒咳嗽和其他咳嗽特点不一样，风寒的咳嗽的特点呀，就像被闷住的声一样。换句话说，我们就像那个老慢支的老头咳嗽那个声音一样，我们叫声音不扬，声音不够干脆。你看那个有内火的人的咳嗽，它特点呢就非常有意思，就特别清脆，咔咔咔，咳嗽起来一个声音急促啊，就我们叫火热上涌的咳嗽。针对我们不同类型的咳嗽，今天带来了3种不同类型的食材和药物，分别呢是烤橘子、二陈汤和养阴清肺汤。应该说最简单的，我们说食疗的，大家这个烤橘子啊，可能有的人试过。橘子皮呢，它是能够行气化湿，这是偏温的啊。那么橘子呢，其实和橘子皮的功效呢接近啊，尤其我们经过烤制之后呢，它会把橘子皮的一些个成分呢，给它透到这个果肉里面去，它也能够理气化湿、芳香行脾。所以说，它针对的这种类型是什么类型呢？是这种稍微有点痰，我们这种痰湿型的，或者这种偏于风寒型的这种咳嗽，但是呢，程度并不重，轻症的啊，比如说稍微受了点凉，有一点点咳嗽，有点小白痰呢又不多，要么是偏稀的，要么是偏白的痰啊，不是那种黄的燥痰。比如说家里有这种煤气灶，你开到小火上啊，你用这个烤架呢，给它支在上面烤个大概5到10分钟。你要是嫌苦呢，你也可以烤的时间稍短一点，微波炉转上30秒1分钟也可以。二陈汤和养阴清肺汤呢，分别是针对2个相反类型的不同类型的咳嗽那么二陈汤呢，我们说是止咳化痰第一方啊，这个是起源于宋代的一个古方，也叫化痰第一方。它适合什么样的人呢？适合这种痰湿体质或者痰湿类型的咳嗽。我们临床的表现什么特点呢？首先是咳嗽的时候啊，容易有痰，尤其是这种稀白痰，而且呢量容易多啊，只要一咳嗽呢就容易有痰。那么这个养阴清肺汤呢和二陈汤的这个治疗疗效和作用的适应症正好相反。养阴清肺汤治疗这种叫燥热伤肺型或者火热伤肺型的这种咳嗽，这种人有什么表现呢？就像我们的肺叶是会干燥一样，干咳无痰。那么另外一个方面呢，中医说肺与大肠相表里，所以说它也会有一些大肠干燥的一些表现，比如说容易大便干呢，有些严重的人可能会有一些个类似痔疮呀这样的表现。
一碗好喝又有营养的健脾2米粥，调理脾胃，预防湿浊型咳嗽，究竟怎么做呢？让我们来听边医生的介绍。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叫健脾2米粥啊。那这个食疗方呢，是里面用的是大米和小米。小米呢是色黄入脾胃的，能够起到一个健脾益气的这样一个作用。而大米色白呢是入肺的，它通过入肺呢可以清除肺里面的一些个痰湿啊这样一个作用。所以大米小米一起用呢，就达到一个健脾补肺的这样一个功效。同时呢里面又加上了党参和大枣。那这2味食材呢，应该说是药食同源的食材，它起到的是一个能够健脾补气，能够调整我们身体的气机，使我们的肺脾的气机呢变得充盛。最后呢，再加上一个枸杞，少用一点枸杞呢，起到一个补益肝肾的这样一个作用。说实话，它起到一个调节五脏、以健脾补肾、补益肺脾这样为主要功效的这样一个作用，可以使我们身体产生的这个痰湿呢，能够减少痰湿的产生，从而呢进一步达到一个预防这种湿浊咳嗽的这样一个作用。感谢边永军医生的介绍，听4套健康中国持续为您带来精彩内容。